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介绍嘅汤水系混龄味豆猪排骨汤，功效包括有除湿麻痹、去脚气、健脾胃。食材包括有混龄一两、味豆三两、猪排骨一斤、生姜三片以及水2500毫升。混龄功效主要系利水去湿、健脾安神，因为性平作用和缓，无寒热之偏，利水而不伤正气，故此可用于治疗寒热虚实各种水肿。加上能够健脾补中，对脾虚湿重、生痰饮之症有特别治疗作用。而混龄同党参、白术呢类嘅药材一起使用嘅话，可以有补脾肺、治气虚嘅功效。脾胃虚弱嘅人经常可以用作为保健食品之一。烹调方法：将猪排骨飞水，混龄味豆冲洗一下，跟住将所有食材加入2500毫升嘅水，武火煲滚之后改为文火煲2小时，加盐调味就可以噶啦。成品大概有1300毫升。记得免费订阅我嘅频道，多谢收看，拜拜。